呀，你好烦啊，天天都在包包抱你，烦不烦啊？烦死了！这么大的天气，我怕你冷到感冒，我哪里找这么好看的老婆嘛？30几度啊，还冷啊？还，你真的好烦啊！你给我滚一边去，滚啊！哎呀，哎呀，不要再抱着我了，你好烦啊！哇，你看这里又有一个树皮，你天天就知道喝树皮，天天 happy， 什么都不干，你这种男要你干嘛？滚一边去！我带你见我妈妈 ，Baby， 我想带你回家，和你窝在沙发。大家好，这是我的非洲男朋友啊，这呢是我们的女儿啊，她今年已经1岁多了，我跟她在一起啊，相处得很愉快，也很快乐啊。很多人不理解我们这段感情，但是我想对大家说啊，喜欢呢就勇敢在一起啊，爱情是没有国界的。